欢迎收听收看爱运幸福相谈所，哒哒，今天是幸福影响力的时间了。我们首先欢迎我们的嘉彦大哥，大家好，嘉彦博士哦。然后这个今天坐到的旁边是一位女实业家，可以这样讲吗？绿藤生机的创办人廖怡文小姐，怡文你好。各位听众好， Irene 跟嘉彦大哥好，我是绿藤生机共同创办人怡文。对，跟大家分享一下哦，这个从以前的八年前的时候，创办这条绿藤生机，到今天为止，已经是真的是有企业大企业的规模。因为我后来读资料是发现，你们现在年收入是近亿吗？是有破亿了，破亿了，所以真的是已经变成晋升女实业家。那这个故事我们一定要来分享一下，因为这个我觉得是叫做，其实是做对社会有益的事情也可以赚钱，是对不对？因为很多人觉得说对做这种有 impact， 嘉彦 是不是就是一定要好像先饿肚子啦，然后做很久之后还不见得有回收，其实不见得如此的。对，其实我们很幸运可以看到绿藤这样的成长哦，因为在国内过去几年，大家对社会企业的这个概念就是觉得它应该是做悲情的，做歹命的，做理想的哦，那就没想到竟然有这样的兼顾这种使命跟理想，然后又可以有相当好的这个营运的成绩出来。 是，所以这个就是模范生。是是是，对，嘉彦大哥特别挑选给我们的模范生。可是我很好奇哦，因为我们知道你们其实是本来都不是想要创业，是在金融圈服务的，对不对？那为什么会三个女生当时怎么样决定？这我觉得是自己现在当然觉得很庆幸啊，可那时候怎么会觉得我要自己来创业？你们为什么要离开金融圈呢？其实回到就是2010年的时候第一个其实是我跟另外两位的财经系的大学同学，就是另外两位是男性，对，所以我们是男一女，不是三个女生，对不起，对 对，就是三个顶着名校光环，其实我们可以再确认一次。对，当初其实像Irene姐提到了，我们过去在毕业之后去的都是在金融领域，对，那在过去金融领域的时候，其实也有感受到说不管是在工作上的成就啊，或者说因为个人努力带来的一些价值，可是我们都有一个问号，就是说难道说其实我们的投入就真的只能成就自己呢？还是其实我们过去的很多学经历有可能只是因为我们幸运，我们有国家，我们有社会家庭给我们资源，那有没有可能有一个选项是我们的投入是可以不只是成就自己，可以为这个社会创造一些好的事情？所以那这个源头呢，就让我们带到说当然有因为长辈的，就是我们另外一位创办人的父母亲郑振友教授、林碧霞博士，他们在台湾的有机的农业啊、永续环保的投入让我们就把这两个结合起来，就是不是我们有可能透过创业去实践一些好的产品，然后让这个产品可以帮助到这个人的健康、人的生活，也可以在这个过程当中达到一个合理的获利，这是我们一开始想要去实践。没有任何的挣扎吗？人家说金融圈那个时候还是一个真的是大家想进去的金饭碗。是那个时候我觉得可能年纪比较轻的时候真的会有一个优点，就是觉得说我们找到一个更想尝试的一个路的时候我们就想走，相较于可能很多人会问说会不会怎么会放弃呢，会不会有挣扎，可是对那时候的我们来讲，是我们找到一个另外一条我们更想要尝试，然后觉得更可能有机会的一条路这样。所以是在刚刚讲到另外一位创办人的父母亲的影响之下，觉得这个环境的议题是你们可以切入的地方，所以你们一开始，可是你们一开始做的怎么是什么芽菜？对，种芽菜，对，跳痛，对，就是一开始大家我觉得是回过头来创业这件事情，它是如果每个人可以重新再来一次，可能都会想说，那我不要创业好了，对，因为它非常非常困难。在绿藤成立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们两件事情都想做，就是说从农业从活的芽菜出发，照顾大家吃的一个健康，对，以及从生活用品就是天然的洗发精、保养品呢，去照顾我们用的安全跟环境。可是，在一开始两件事情，光其中一件要做好，它就非常困难。对啊，对，而且这完全是好像就是两件事。对对，但是其实相信我们，我们一开始两件事情都想做，只是在前三年呢，我们花很多心思，就是在桃园自己打造农场，然后去找到就是一个活的芽菜，它怎么样去规模的，就是良率稳定的生产，然后到大概
3到5年把它稳定下来之后，同时我们又在着手研发，就是绿色保养品这一块。嗯，对。所以那个种芽菜不是人家都可以种吗？我不对不起，我这完全是门外，因为我们觉得小朋友就是把那绿豆发芽，然后红豆发芽，然后。有什么样子的 pebble 呢？对啊，一开始大家都很担心哦。对，或者说我们之前哦，对啊，我国小也用过棉花发过那个。对啊，对啊，这个你们的这个芽菜有什么不同的地方？如果可以重来一次，我们可能不会把它叫做芽菜，因为发现台湾人或大家一想到芽菜，真的就会想到绿豆芽。黄豆芽好一点点的可能会还知道有个木素芽，对，可是其实我们谈的是所有蔬菜它最原始萌芽的阶段，所以像绿藤最我们花最多心思研发以及最有抗氧效果其实青花野苗，就是花野菜，对，就是当我们大家现在都知道吃青花菜可以抗癌的时候，它的幼苗的阶段抗癌的那个植化素效果更高、嗯、对，所以我那个青花野苗我们就比较少听到大家自己在家里可以发，对啊对啊，什么豌豆英也比较少， 对，因为它是有特别要必须掌握种子的植物生理，然后在对的时间给予对的水分、然后还有一定的温度压力，那当然还有很重要的环境控制，因为这种芽苗菜几乎是要生食的，所以安全跟洁净很重要，所以我们花很多时间去找到对的参数，去把就是有抗氧浓度高的青花野苗，而且是用活的状态，就是在你家冰箱还会长高，你要吃多少再用多少，就是一个完整的营养素，真的，对对。可是它不是已经放在盒子里，它怎么长高？因为它其实还有带根，它的生命力还在，所以如果事情我们重新再来，我们可能会把它定调成一个活的营养品。就是我们不只要吃健康，我们要吃更精华的一个就是植物的植化素这样子。这是我们对于这个芽菜的一个想象。但一叫芽菜，大家哎就免不了会想到。我有去买过你们的芽菜，可是所以它的品项其实还蛮多种的。对对，有很多种。哪些种跟我们听众介绍一下？说最有名的就是也实证了，就是它有抗癌效果的青花野苗之外，其实还有紫高丽菜的幼苗，紫色的，然后还有萝卜的幼苗，萝卜缨。那当然还有像荞麦啊、葵花啊，这些它有独特的一些营养价值的幼苗。你看吧，这些都是我们不会种的。对，就是反而就其实我们就没有像我们没有黄豆芽这种一般大家比较熟悉的芽菜啊。所以买了之后可以放冰箱放多久啊？我们大概一般大概5到7天左右是 OK， 而且那个 OK 是指它的生命力还是很丰富。不过会尽量就是希望大家在带回去之后啊，大概三天内可以使用完毕。那吃的时候尽量也是建议是生食咯，洗一洗就好了，可不可以？就有的人就是吃生食觉得有还是有点味道啊，就是给他那个清清，那可以赶快用水去过一下吃吗？啊，没错，就是 Irene 姐讲，就是 AK。就只要注意水温不要太热，就可能大概60度以下啦，因为不然芽菜的酵素会很可惜，会被热度破坏。那大概60度以下呢，热汤涮一下啊，或者说水过一下，其实都还可以保持芽菜它原本的一个完整的营养。听起来好像你都有在家里煮菜齁。我们当初为了推广芽菜，其实发现哇，做的事情真的要很多，不只要会种它，然后会讲它，然后其实现在大家对于一个食材最大的困扰都是不知道怎么使用，对，所以我们花很多时间研究芽菜的食谱，所以是女实业家真的是要从头到尾都要对自己的产品负责的。对啊，我们另外两位男实业家也是，他们也要不能用性别来 label， 他们也要学怎么包芽菜卷。好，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继续聊。